因为他打鼾很厉害，因为他已经打呼噜吗？打呼噜，哎，他已经到就是晚上睡觉的时候要吸氧的，所以程度，他老婆也很烦恼，家里人都烦恼他对呀，没办打呼法睡觉噜，那没办法影响，他自己也烦恼，他现在就好了，就完全好了。完全好了。实际上，俄罗斯人、土耳其人，他们也去看自然疗法的医生，很多他们很相信的。是德国人就中国人脾湿的很多，脾湿，脾湿，德国人是火多，他们就是肝火、心火比较多，胃火也多。家家都有一本难念的经，老实说，比上不足，比下下有余。有余。觉得这种爱情啊，这种完美的爱情实际上是没有的，对吧？就是现在中国人有个说法叫做队友，我觉得这个词虽然听起来不好听，队友实际上确实是队友，我们是共同组织的一个家庭去完成这个使命。